王翠英家盖了5层贴金砖的大洋楼，想死死压住我家3辈子的气运。我不吵也不闹，反手就在自家宅基地里挖开了一个2米深的地窖。农村有个死规矩，挨着的房子必须盖一样高，谁家要是高出1截，就是压住了对方的抬头气，抢人家的风水。当初动工前，王翠英跟我妈林芳华说好盖3层齐平，可我家刚封顶，她家直接加码盖到了5层。我妈去讨说法，王翠英往地上啐了一口，翻着白眼说：“字据呢？拿不出证据，就是你红口白牙想讹人。我家的地，我想盖几层就盖几层，关你屁事！”我拉住气得浑身发抖的我妈，一言不发地回了屋。王翠英不知道，我这几年在施工单位干的就是地基监测，整天跟地下水和土体沉降打交道。她更忘了我家和她家做邻居这几十年，她家是怎么仗势欺人的。我家老屋被3面高墙围着，中年见不到一点光，即使是正午也得开灯，墙皮大片脱落，屋里总有一股散不掉的霉味。王翠英不仅盖得高，还装了蓝玻璃，太阳一照刺得我家睁不开眼。村里人都说老陈家被压了2辈子，气运全给王家吸干了，这辈子翻不了身。王翠英听了这话，走路都带风，见了我妈连眼皮都不抬。我妈主动喊她翠英姐，她也只是从鼻子里嗯一声。她那2个儿子王大山和王小山从小就把我当沙袋打，有一回王大山把我鼻子打得满脸是血，我妈去讨说法，王翠英嗑着瓜子斜着眼说：“芳华啊，小孩子打闹正常，你家娃太娇气，以后咋混？”那天晚上，我妈蹲在门槛上，眼泪一滴滴砸在土里。我坐在灶火边，一边擦鼻血，一边翻开课本。从那天起，我憋着一口气，成了10里8乡第1个重点大学生，学的就是建筑工程。如今我站在院子里，盯着隔壁地基的走向，冷笑了一声。王翠英以为盖得越高越风光，却不知道她那栋楼的地基早已摇摇欲坠。只要我挖松了这边的土层，她那栋洋楼早晚得塌。既然她想玩阴的，那我就陪她玩到底。不过在动手之前，我总会想起一切还没开始的时候，想起2家刚准备要盖房时的那个下午。风水轮流转啊，老陈家这回要翻身了，林芳华这回该睡不着觉了吧？那是乐的。村道上的闲话飘进耳朵里，我妈林芳华30年来头一回走得大步流星，脊梁骨挺得笔直。我大学毕业后，在省城地铁施工单位干了5年，是正儿八经持证上岗的资深基坑监测工程师，手底下管过的深基坑项目，沉降误差从没超过0.3毫米，在业内都是数得上的好手。这些年我攒下了一笔钱，回村的第一件事就是扒了那栋压了我们家2代人的老屋，给我爸妈盖一栋亮堂堂的新房。那老屋我是一天都不想让他们住了，3面被王翠英家的高墙围着，常年不见天日。青苔长得比巴掌还厚，一进屋就是钻骨头的霉味。我妈在这儿住了30年，落了一身严重的风湿病，阴雨天疼得连床都下不来。王翠英家的2层老楼就像一块巨石，死死压在我家的破瓦片上，压了老陈家整整2代人。翻盖新房的消息刚传出去，村里就炸了锅。就连平时见了我妈眼皮都不抬的王翠英，竟破天荒主动登了我家的门。她拎着2袋蔫的发皱，还带着黑斑的苹果，嗓门大的生怕半个村子听不见，满脸堆笑的站在我家那潮湿的院门口。芳华在家呢，陈飞这大专家也回来了。我妈林芳华愣在灶台边，半天没回过神。30年了，王翠英从没这么客气的喊过她的名字。平日里张口不是喂就是那个谁，连正眼都没瞧过她几回。听说你家要起新房了。王翠英自顾自地走进来，把那袋烂果子往破木桌上一搁，眼睛却在我家院子里滴溜溜地乱转。是有这个打算，孩子出息了，不想看俺们老2口再住这湿窝子。我妈局促地擦了擦手，眼神里藏不住的自豪。那感情好啊。王翠英一拍大腿，唾沫星子乱飞，一把拉住我妈的手就开始套近乎。我家也正琢磨着翻建呢，咱2家地界紧挨着，我今天来就是想跟你商量商量这盖房的事。咱2家挨得近，这回就说好一起盖3层，齐头并进，谁也不压谁的气运，你看咋样？我妈眼里猛地闪过一丝惊喜，连声音都发颤了。翠英姐，你这意思是2家盖一样高？那是她憋屈了30年，做梦都想听到的话。在农村，房子高1寸就能压死人。王翠英这番话简直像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那还能有价？王翠英拍着胸脯，一副大度长辈的模样。咱们邻里邻居的，和和气气才能发大财。我王翠英说话算话，省得以后咱2家因为高低的事扯皮，多伤和气。她说的唾沫横飞，眼珠子却始终没离开我家刚清出来的宅基地红线，那眼神里的算计藏都藏不住。我坐在阴影里的长凳上，冷眼瞅着她这场拙劣的表演。王翠英是什么人，我比谁都清楚。
他的字典里从来没有公平2个字，只有占便宜和占大便宜。今天他能主动低头来商量，肚子里指不定憋着什么坏水。我朝我妈使了的眼色，想让她别急着答应，可我妈已经彻底陷进去了。她太渴望这份迟来的尊重，哪怕这是掺了剧毒的假象，她也想攥在手里暖一暖。翠英姐说的在理，那就这么定了。我妈爽快地应了下来，脸上泛着30年都没见过的红光。王翠英走后，我爸陈老师皱着眉头从里屋出来。老婆子，我咋觉得这是玄乎？王翠英啥时候当过活菩萨？人家都主动低头了，你还想咋样？非得跟人闹僵才好。我妈眼睛一瞪，语气里全是欢喜，根本听不进劝。我走过去压低声音说：妈，口说无凭，再让他写个字据，把楼层高度定死在3层，谁超了谁承担全部责任，再把2家的地界红线画清楚，签字画押才算数。我妈的脸色瞬间沉了下来，语气里带着几分责备。写啥字据？人家好心好意来商量，你让人写字据，这不是往人家脸上吐唾沫吗？陈飞，你读了几年书，咋变得这么小心眼了？传出去，村里人该说咱老陈家刚翻身就瞧不起人，连点邻里信任都没有。我家的地基是严格按照深基坑支户标准设计的，基坑挖到了3米深，直接扎进了底下稳定的岩石层，钢筋密布，混凝土标号拉到了最高。别说3层，就算盖10层都稳如泰山。我叹了口气，没再争辩。在农村，这种虚伪的面子有时候比天还大。我妈被欺压了30年，好不容易等来一句平起平坐的承诺，她宁肯相信这是真的，也不肯承认这是一场骗局。但我不会拿我爸妈后半辈子的安稳赌。王翠英前脚刚走，我就按下了口袋里录音笔的暂停键。从她踏进院门的那一刻起，这场对话的每一个字都被我清清楚楚地录了下来。防人之心不可无，这是我在工地摸爬滚打5年学到的最深刻的道理。几天后，2家同时动工了。我专门请了以前单位的合作团队，带了全站仪，在自家地皮上精准打下了红线界桩，每一个桩点都做了卫星定位留存，误差不超过1毫米。我家的地基是严格按照深基坑支户标准设计的，基坑挖到了3米深，直接扎进了底下稳定的岩石层，钢筋密布，混凝土标号拉到了最高。别说3层，就算盖10层都稳如泰山。我还在自家院子里规划了一个合规的地下蓄水窖，深度2.2米，四周做了全钢板桩支户和混凝土防渗，设计图纸在证件馆站备了案，所有手续齐全，合法合规。而隔壁王翠英家请的是邻村最便宜的草台班子，带头的包工头连完整的施工图纸都看不全，更别说什么资质了。我站在自家的红线桩边上，看着他们挖的所谓地基，心里冷笑连连。那哪叫地基，顶多算是个浅坑。为了省钱省工期，他们连像样的混凝土垫层都没铺，直接在松散的回填土上堆廉价石料，连最基本的分层夯实都省了，钢筋更是偷工减料，用的是市场上最便宜的瘦身钢筋，直径比设计要求细了整整2号。王翠英就站在工地上指挥，一门心思让工人把装饰柱做得又粗又大。院子里堆的红砖和钢筋那分量，明眼人一看就知道，盖5层都绰绰有余。我看着那些随手堆砌的石料，心里已经有了数。这种偷工减料的条形浅基础，承载力极低，盖到约定好的3层已经是极限了。再往上加盖，地基必然会被压崩，根本拖不住上面的重量。只要地下水位稍微变动，这楼铁定得歪，墙体裂缝能裂得像蜘蛛网。我看在眼里，一个字都没提醒。我知道现在去说王翠英只会觉得我在咒她，觉得我是眼红她盖高楼，只会变本加厉地跟我对着干。她想找死我没必要拦着，但我还是做了万全的准备。每天收工后，我都会用专业设备对隔壁地基的沉降、土体位移做一次完整监测，所有数据都精准记录、备份存档。同时，我家的蓄水窖施工全程都有第三方监理在场，每一步都符合规范，没有对隔壁的土体造成任何一丝扰动。村里人都说我傻，放着大专家的本事不用，跟个土老帽似的在自家院子里挖坑。王翠英更是得意，每次见了我都要阴阳怪气的嘲讽。大专家不好好盖你家的楼，天天挖坑，是准备在地底下住啊？我每次都只是淡淡一笑，不接话。他不知道我挖的不是坑，是他王家的坟墓。他更不知道我这坑不仅要断他儿子的姻缘，还要把他王家欺压我家2代人的烂账连本带利一笔一笔全算清楚。2个月后，我家3层小楼顺利封顶。放鞭炮那天，硝烟味顺着风飘了半个村子，满院子都是红彤彤的鞭炮纸屑，热闹得像办喜事。我妈站在崭新的楼前，笑得见牙不见眼，那是她这辈子头一回在村里腰杆挺得这么直。老陈家这楼盖得真阔气，这地基打的地震来了都不带晃的。
那可不，陈飞是省城来的大专家，能跟村里的土法子一样吗？30年了，老陈家总算熬出头了。围观的村民七嘴八舌地夸着压在我家头顶30年的阴影，眼看着就要随着这平齐的楼顶彻底散了。而王翠英家刚砌到2层半，我家封顶摆酒那天，他没露面，只让王大山送了2个皱巴巴的红纸包，里面塞了20块钱，寒酸的可笑。我亲眼看见王大山站在2家交界的排水沟边，死死盯着我家崭新的3层楼顶，眼神里全是嫉妒和狠劲，像一头随时要咬人的疯狗。可就在我家封顶不到1周，风向就全变了。大半夜，我躺在临时住的老屋里，听见村道上的大卡车轰鸣声震天响，连玻璃窗都跟着颤，一辆接一辆的重卡压得地皮都在抖。第二天一早，我推开后窗一看，心口的火瞬间就窜了上来。王翠英家的院子里，红砖堆得像小山一样，成捆的加粗钢筋，几十袋水泥堆得满满当当。那规模哪里是盖3层，盖5层都绰绰有余。那些建材不仅占满了他家的院子，甚至直接堆到了我家的红线界桩这边，把我家侧门的出路堵死了一大半。风一吹，水泥灰铺得漫天都是，全粘在了我家刚刷好的新墙面上，白花花的墙面糊上了一层灰黑色的水泥字。我妈皱着眉头走过去，还想维持最后那点邻里体面，压着脾气说：翠英姐，我看你这料买的也太多了，咱当初说好盖3层，这多出来的料放着容易受潮失效，要不……王翠英正蹲在沙堆旁指挥工人卸货，闻言脸皮一横，把嘴里的烟头往我家地界里一啐，张口就骂：我买多少料关你屁事！我有钱乐意多买点备着，你心疼个啥？我妈当场愣住了，语气里带了点委屈：我就是好心提个醒，咱当初不是说好……好心！王翠英猛地站起来，拍掉裤子上的沙土，那双3角眼斜着瞄我妈，指着那堆红砖就叫唤起来：林芳华，你少跟我这儿装！我看你就是眼红，看我家买的多，看我家往后比你家高，你心里酸了是不是？穷酸了一辈子，见不得别人家起高楼，你家那3层算个屁呀！我想盖几层就盖几层，这是我的地。旁边几个王家雇的工人也跟着哄笑：就是王老板家大业大，多盖2层，咋啦？地基深浅那是自家事，碍着谁了？我妈站在那儿，气得嘴唇发青，浑身发抖，半句话都驳不回来。我走过去把我妈拉到身后，手直接按在了冰冷的红线界桩上。我看着王翠英，又看了看那些已经开始往上吊装的红砖。她家2层的墙体才刚干透，脚手架已经像疯了似的，又往上接了2层。那几个工人没日没夜的往上砌砖，摆明了就是要强行盖到5层，继续死死压着我家的抬头气。我低头扫了一眼脚下2家共用的地缝，又看了看王家那简陋到可笑的浅地基。因为红砖堆得太重，那一片的地面已经被压得往下陷了一圈。我一言不发，拉着我妈转身回了屋。我妈一进门，眼泪就掉下来了。妃子，他咋能这么不要脸啊？明明说好的3层，他怎么能说翻脸就翻脸？妈，别气。我给她倒了杯热水，语气平静：他想盖就让他盖，盖得越高，摔得越惨。可他盖5层，比咱家高2层啊！村里人该怎么看咱家？你妈这张脸往哪儿搁啊？我妈越说越激动，血压上来，头晕的差点站不住。我扶着她坐下，心里的寒意越来越重。王翠英要的从来不只是盖一栋高楼，她要的是把我家死死踩在脚下，是让老陈家在村里永远抬不起头，是要把我家的气运世世代代都吸到她王家去。可她忘了出来混，迟早要还的。她更忘了我是吃建筑这碗饭的，她玩的这套阴的，在我眼里跟小孩子过家家没什么区别。当天下午，我妈就憋不住了，冲到王家大门口，指着王翠英就骂：王翠英，你给我出来！你到底什么意思？说好2家盖一样高，你现在这架子都快戳到天上去了，你当我是死人啊！王翠英慢悠悠地从那堆晃眼的金瓷砖后面走出来，嘴里叼着半截红塔山，眼神里全是挑衅。3层，林芳华，你哪只耳朵听见我说只盖3层了？你说的，你那天拎着2袋烂果子上我家，亲口在堂屋说的。我妈气得胸口剧烈起伏，指着隔壁那歪歪扭扭的5层钢筋。全家人都听见了，陈飞也在场，你现在翻脸就不认账，你还要不要这张老脸？王翠英弹了弹身上的白灰，冷笑一声，眼皮都没抬一下。字据呢？拿出来我瞧瞧。我妈当场愣住了，嘴唇哆嗦着半天憋出一个字：啥字据？白纸黑字，签字画押的那种。王翠英斜眼看着我妈，一口浓烟直接喷在我妈脸上，呛得我妈直咳嗽。没有，
没有，那你在这儿跟我扯什么闲篇？我看你家是想盖房想疯了，见不得邻居比你家好。你这是红口白牙想讹人啊？想趁我盖房子勒索我一笔钱是吧？你他妈放屁！我妈彻底火了，嗓门提高了1倍，震得工地的工人都停了手。你当时当着老陈家全家的面说的，两家平齐，谁也不压谁的气运。你现在想反悔，门儿都没有。我放屁！王翠英把烟头扔在泥地里，用沾满泥巴的解放鞋使劲碾了又碾，像是在踩我妈的脸。林芳华，你这张嘴是不是掉进粪坑里洗过？这么臭！做了30年邻居，我就没见过你这么心黑的。看我家发了财盖高楼，你就想编排我，想趁机敲我一笔。你这良心怕是让野狗给掏了去。做了红烧肉吃了吧。动静闹得越来越大，村里的人都围了过来，对着两家指指点点。又吵起来了，老陈家这回怕是真要被王家压死了。王翠英这是一点脸皮都不要了，当初商量的时候大家伙都瞧见了，这就是明摆着耍无赖。没用的，林芳华太实诚了，没让他写字据，现在人家不认，说啥都白搭。陈家这次又得吃个闷头亏，这辈子怕是翻不了身了。周围的议论声钻进耳朵里，像巴掌一样，一下一下抽在我妈脸上，火辣辣的疼。就在这时，王大山从屋里钻出来，手里掂着个大扳手，满脸横肉，横着肩膀挡在王翠英前面，张口就骂：嚷嚷啥呢？老娘们家的整天在这里耗丧，嫌家里死的人不够多。这是我家的地，我想盖几层就盖几层，哪怕我盖到天上去，关你家屁事！我妈指着王大山，眼泪在眼眶里打转，话都说不利索了。你妈亲口答应过，大家都能作证。作证？谁给你作证？王大山嗤笑一声，朝地上啐了一口带血丝的痰。有证据吗？拿不出来证据就是诬陷，就是诽谤。你再在这满嘴喷粪，信不信我直接去镇上告你，让你去局子里蹲几天，长长记性。王翠英背着手，慢悠悠走到我妈面前，压低了声音，一字一句地说：林芳华，我跟你说实话吧，你家陈飞是考上重点大学了，读了什么建筑，现在是省里的专家，回村风光了，是吧？但这村里的地界还是我王翠英说了算，专家在我眼里就是个屁。我不只盖3层，我还要盖5层，这叫五子登科，大吉大利。我这5层楼往这一杵，贴上最亮的金瓷砖，安上蓝玻璃，阳光一照，就能把你家的财气全反射到我家来。你家的风水气运全得被我这5层楼死死压在底下，连根杂草都长不出来。你儿子再有出息，这辈子也翻不了天，只能在我家影子里缩着当耗子。王家压了陈家2辈子，我就是要再压你家3辈子4辈子，让你们老陈家永世不得翻身。狗日的王翠英，我跟你拼了！我妈撸起袖子就要往前冲，想去撕烂她那张喷粪的嘴。几个好心的乡亲赶紧冲上来，死死拽住她。老林，别动手，千万别动手！王家正愁没借口找麻烦呢，谁先动手谁吃亏。王大山手里的扳手可不长眼，不值当啊！我妈咽不下这口气，接下来的1个星期拉着我跑遍了村委会、派出所，最后还去了镇政府的监管站。可结果让我妈彻底绝望了。村委会的人抽着烟，摇着头说：老林啊，这种事我们真管不了。当初你们只是口头协议，没个字据，我们拿什么去要求人家停工？派出所的民警合上笔录，叹了口气：这是邻里纠纷，不涉及刑事。只要人家没占你的地界，盖几层是人家的自由，我们没法强制执行。镇监管站的办事员翻了翻文件，头都没抬：人家是在自家宅基地盖房，面积没超标。农村自建房高度这块还没统一的硬性标准，你们回去再商量商量吧。来来回回都是这几句话，把我妈所有的希望堵得死死的。我扶着我妈走在回村的土路上，下午的太阳晃得人眼晕，路边的蝉鸣叫得人心烦意乱。我妈坐在门槛上，看着我家还没晾干的新房，眼泪止不住的往下砸。儿啊，咱家这辈子是不是真的被他们压死了？我没说话，只是看着隔壁王家那已经盖到第4层的违章楼，手指轻轻摩挲着口袋里的录音笔，还有那份早已准备好的举报材料。王翠英，你以为没有字据你就能为所欲为？你以为盖得越高就越风光？你放心，我不会跟你吵，也不会跟你闹，我会让你亲眼看着
你引以为傲的5层大洋楼是怎么变成一堆废墟的？你心心念念的儿子婚事是怎么黄得彻彻底底的？你王家欺压我家2代人的孽是怎么遭报应的？当天晚上我就启动了蓄水窖的施工，挖掘机开进了我家院子，在2家交界的我家宅基地范围内开始往下挖坑。村里人都围过来看热闹，对着我指指点点。陈飞这是咋了？气傻了？人家盖高楼，他挖坑，还能咋了？没本事跟人家王家斗，只能破罐子破摔呗。读书有啥用？还不是被人家骑在头上欺负。这些话飘进耳朵里，我毫不在意。王翠英站在隔壁的脚手架上，看着我家的工地，笑得前仰后合，扯着嗓子冲我喊：大专家，你这是准备在地底下盖房子，躲着我家的5层楼啊？也是，我家这楼一起，你家这辈子都见不着太阳了，还不如住地底下呢。我抬起头，看着他得意忘形的嘴脸，冷冷一笑。我学建筑工程一半是为了争口气，另一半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亲手把这块界碑找出来，把我家被占的地拿回来，把爷爷当年的死查个水落石出。王翠英，你笑吧，使劲笑，等我把这坑挖到底，你就该哭了。因为我要挖的从来不是什么蓄水窖，而是1982年我爷爷亲手埋下的那块刻着公社红印的青石地界碑。当年你王家占了我家半米宅基地，这笔账该清了。挖掘机挖了整整3天，终于挖到了预定的深度2.2米。这3天里，王翠英家的5层楼也顺利封了顶，整栋楼贴满了晃眼的土豪金瓷砖，安上了蓝幽幽的反光玻璃，在阳光下刺的人睁不开眼。从远处看，这栋楼就像个金灿灿的大疙瘩，死死挤在我家房檐边上。楼顶上2个巨大的不锈钢水箱，像2只眼睛阴沉沉地盯着我家矮了2层的小楼。我家屋里就算是正中午也变得阴森森的，一丝阳光都照不进来。墙面上刚刷好的乳胶漆，因为常年照不到太阳，已经开始隐隐发潮。我妈看着隔壁那栋耀武扬威的5层楼，饭都吃不下，整个人肉眼可见的瘦了下去。夜里常常翻来覆去睡不着，坐在床边唉声叹气。村里的闲话也越来越难听。老陈家这下是彻底完了，被王家压得死死的，永无出头之日了。王翠英这下可风光了，全村就他家楼最高，以后在村里谁也惹不起他了。陈飞那书白读了，亲妈被人欺负成这样，连个屁都不敢放，就知道挖坑。这些话我听在耳朵里，却一点都不慌，因为我知道这场戏该到反转的时候了。第4天一早，我清退了所有挖掘机工人，只留下了我和我爸2个人，拿着铁锹和洛阳铲，在坑底的东南角一点点往下铲。这里是我爷爷临终前拼着最后一口气跟我说的位置。我爷爷陈守义当年是村里的老支书，为人正直，一辈子没占过集体1分钱的便宜。1982年，村里分宅基地，公社亲自来人丈量，给每家每户都定下了精准的红线，还让每家的户主亲手埋下一块刻着名字和公社红印的青石界碑，作为地界的凭证。我爷爷作为村支书，亲手经办了这件事，也亲手在我家宅基地的东南角埋下了属于我家的界碑。可就在分完宅基地的第2年冬天，我爷爷去村东头的水沟边巡查，意外掉进水沟里。等村里人发现的时候，人已经没了。当年公社来人查了，最后定性为意外失足。爷爷走后没半年，王翠英家就开始盖老房。我爸老是不懂这些，王翠英就趁着我家没人主事，偷偷把2家的地界往我家这边挪了整整半米，占了我家的宅基地。等我爸发现的时候，王家的房子已经盖起来了。王翠英撒泼打滚，死活不认，说地界就是这样的。我爸拿不出证据，只能吃了这个哑巴亏。这一站就是40多年。爷爷临终前拉着我爸的手，断断续续地说，界碑就埋在宅基地东南角地下2米深的位置，让我爸一定要找出来，把属于陈家的地拿回来。可我爸找了好几次都没找到，这事就这么搁置了下来。我学建筑工程一半是为了争口气，另一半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亲手把这块界碑找出来，把我家被占的地拿回来，把爷爷当年的死查个水落石出。我手里拿着爷爷当年留下的宅基地图纸，精准地定位着界碑的位置，手里的铁锹一下一下铲得格外小心。就在挖到2.5米深的时候，铁锹突然当的一声撞到了一块硬东西，我的心跳瞬间漏了一拍。我和我爸赶紧扔掉铁锹，用手一点点扒开周围的泥土，很快一块青黑色的石碑露出了它的全貌。石碑不大30公分，见方，上面刻着陈守义宅基地界1982年几个大字，旁边还有一个清晰的当年公社的红色印章，虽然过了40多年，却依旧清晰可辨。我爸蹲在坑底摸着这块石碑，瞬间红了眼眶，眼泪一滴滴砸在石碑上，嘴里喃喃地说：爹，找到了，终于找到了。我也深吸了一口气，压下心里的激动。王翠英，你不是嘴硬吗？
你不是说你的地想怎么盖就怎么盖吗？现在铁证就在这里，你家那栋引以为傲的5层大洋楼有整整半米宽，是建在我家的宅基地上的。这不是邻里纠纷，这是非法侵占他人土地，是实打实的违建。我拿出相机对着界碑的位置上面的字和印章拍了几十张照片，又用全站仪精准测量了界碑的坐标，和当年公社留存的宅基地图纸做了对比，分毫不差。紧接着我又请了镇里的公证处、国土资源所的工作人员来到现场，对这块界碑做了公证和现场勘测，出具了正式的勘测报告和公证书。报告上写的清清楚楚，王翠英家现建房屋非法侵占陈飞家宅基地 0.32亩，横向越界 0.5米，属于违法占地行为。拿着这份盖着红章的报告，我的手稳如泰山。这张纸就是王翠英那栋5层洋楼的死刑判决书，而这只是我给她准备的第一道大餐。在挖界碑的过程中，我还有一个意外的收获。就在界碑旁边30公分的位置，我挖到了一个锈迹斑斑的铁盒子。盒子是用厚铁皮做的，虽然外面锈得厉害，但里面却做了防水处理，保存得十分完好。打开盒子的那一刻，我和我爸都愣住了。里面是我爷爷的日记本，还有一叠泛黄的纸。日记本里记录了爷爷当年作为村支书的日常，而最后几篇日记看得我浑身发冷。1983年11月15日，秦王富贵、王翠英的男人找我，想让我给他批宅基地，多占半米陈家的地，我没同意。集体的地1分都不能多占，更何况是邻居的地，这是没得商量。1983年11月20日，因王富贵又来找我了，拎了2瓶酒，还有50块钱，让我通融通融，我给他赶出去了。他临走的时候放了狠话，说我别给脸不要脸，这事我不办，他也有办法办，我不怕他身正不怕影子斜。1983年11月23日，我发现王富贵偷偷砍了村集体的10几棵杨树，拉去镇上卖了，这是盗窃集体财产，我要报给公社。他知道了，跟我大吵了一架，说我要是敢报上去，就让我不得好死。我不怕这种歪风邪气，我必须管。日记到这里就戛然而止了，而日记的最后一页夹着一张纸条，是爷爷的字迹，写着：如果我出了意外，一定是王富贵干的。盒子里还有当年王富贵卖树的收据存根，是爷爷偷偷留下来的。我拿着这本日记，手指不住的发抖。原来我爷爷当年不是意外失足，是被王富贵害死的。就因为爷爷不肯给他批多占的宅基地，不肯包庇他盗窃集体财产的事，他就下了杀手，害死了我爷爷。40多年了，我们全家都以为爷爷是意外去世，没想到竟然是被人害死的。而凶手就是隔壁王翠英的男人，就是欺压了我们家2代人的王家。我爸看完日记，浑身抖得像筛糠，蹲在地上捂着脸失声痛哭。40多年了，他终于知道了自己父亲的真正死因。我深吸一口气，把日记本和所有证据小心翼翼地收了起来。王翠英、王富贵，你们欠我们陈家的一条人命，40多年的欺压半米的宅基地，这笔账我会连本带利跟你们算得清清楚楚，1分都不会少。半个月后，中秋，村口的大树下摆起了流水席，几十张大红圆桌占满了半条街，高音喇叭里放着震天响的土味舞曲，刺得人耳膜生疼。今天是王大山结婚的日子，也是王翠英这辈子最风光的一天。女方是镇上开超市的人家，家里条件优渥，陪嫁就有2台送货车，还有20万的现金。王翠英为了这门亲事掏空了家底，不仅给了28万8的彩礼，还把那栋5层洋楼里里外外精装了一遍，就为了在亲家面前撑场面。她逢人就说：我家大山有福气，娶了这么好的媳妇，全靠我家这5层大洋楼风水好。王家以后，我们王家就要飞黄腾达了。她还特意跑到我家，对着我妈阴阳怪气：芳华，明天大山接亲，家里人手不够，你要是没事就过来帮着洗菜端盘子，也沾沾我们家的喜气，说不定你家陈飞也能早点说上媳妇。总不能打一辈子光棍吧。我妈气得浑身发抖，却被我按住了。我笑着跟我妈说：妈，别气，明天咱们就去喝这个喜酒，我倒要看看他这喜酒能不能喝得安稳。婚礼当天，王家张灯结彩，红绸子从村口一直挂到家门口，全村的人几乎都去了，要么是想蹭顿饭，要么是想看热闹。全村的人几乎都去了，要么是想蹭顿饭，要么是想看热闹。我和我妈也去了，坐在最角落的那一桌。我妈缩在阴影里，看着不远处那栋金灿灿的5层楼，手紧紧攥着筷子，指节都发白了。我坐在她旁边，手里端着一杯水，眼神平静地扫过全场。王大山穿着一身紧绷绷的西装，领口累得他的脸又圆又紫，跟个猪头似的，在酒桌间窜来窜去，满面红光的给人散华子，得意的尾巴都要翘到天上去了。没一会儿，他就端着酒杯摇摇晃晃地走到了我们这桌，满嘴的酒气和蒜臭味扑面而来。哟，这不是林婶吗？怎么躲在角落里喝闷汤啊？王大山嘿嘿冷笑着，一脚踩在旁边的空凳子上，
把酒杯往我妈脸前凑。是不是看着我家起了5层楼，娶了这么漂亮的媳妇，心里酸的连肉都咽不下了？我妈没吭声，只是攥着筷子的手越收越紧。王大山更来劲了，转过身对着全村人大声嚷嚷：大家瞧瞧，这就叫命！有些人啊，读了重点大学，去省里搞什么地铁工程，听着名头响，结果呢，回村盖个房也只敢盖3层，还得看我妈的脸色。读书顶个屁用，在咱村这房子的高度就是身份，就是尊严。我这种泥腿子，就是能把你们大学生踩在脚底下，压得死死的。周围响起一阵刺耳的哄笑声，几个跟王家交好的人跟着起哄。大山说的对，老陈家这辈子是翻不了身喽。王大山得意地吹了个口哨，端起一碗剩汤剩菜，故意手一歪，半碗油腻腻的残汤劈头盖脸地扣在了我妈那双干净的布鞋上，汤汁瞬间浸透了鞋面，几根剩菜叶子粘在上面，滑稽又可怜。我妈猛地站起来，气得浑身发抖。王大山，你别欺人太甚！欺负你又咋样？王大山哈哈大笑，用脚使劲撵着我妈被淋湿的鞋尖，满脸挑衅：你能把我这5层楼推了，林芳华认命吧！你家那点气运早就被我家这楼顶的蓝玻璃吸干了。他斜着眼睛瞥了我一眼，满脸不屑：大学生呢？你那有出息的儿子呢？怎么跟个缩头乌龟似的，连个屁都不敢放？我手里的水杯被我捏得咯吱响。就在新娘的脚尖刚要踏上王家大门口的红地毯时，楼里突然传来一声刺耳的嘎吱声，像是粗壮的钢筋被生生拧断，紧接着砰砰几声脆响，大门口的几块金色瓷砖毫无征兆地从墙上崩飞了出来，砸在红地毯上碎了一地。我缓缓站起身，看着他那张志得意满的脸，语气平静却带着刺骨的寒意：王大山，你先别得意，你这婚能不能结成还不一定呢。你他妈说什么？王大山瞬间变了脸，挥着拳头就要往我身上砸。你敢咒我？我看你是活腻了！我侧身躲开，反手攥住了他的手腕。我在工地上练出来的手劲，他根本挣不脱，疼得龇牙咧嘴。王大山，别急着动手。我凑到他耳边，一字一句地说：你家那栋5层楼占了我家半米宅基地，是违建。还有，你爸当年害死我爷爷的事，我也找到证据了。王大山的脸瞬间变得惨白。就在这时，村口传来了一阵刺耳的警笛声，由远及近。紧接着，几辆印着国土资源执法建筑安全监察的白色车辆，还有警车一前一后开进了村子，稳稳地停在了王家的流水溪旁边。全场瞬间安静了下来，所有人的目光都齐刷刷地看了过去。王翠英脸上的笑容瞬间僵住了，赶紧迎了上去，点头哈腰地说：同志，这是咋了？今天是我儿子结婚的大喜日子，你们是不是走错地方了？领头的工作人员面无表情地拿出了执法文书，晾在了他面前。王翠英，我们接到10名举报，你所建的5层房屋存在非法侵占他人宅基地、未批先建、偷工减料、存在重大安全隐患等多项违法行为，现在依法进行现场核查。什么？王翠英的脸刷的一下就白了。不可能！我家的房子建在我家的宅基地上，怎么可能占别人的地？你们搞错了。有没有搞错？我们现场勘测就知道了。工作人员冷冷地说，转头看向我。陈飞先生，你举报的界碑在什么位置？我往前走了一步，拿出公证书和勘测报告递了过去。各位同志，界碑在我家院子里已经做了公证，这是相关证据。王翠英家的房屋横向越界 0.5 米，非法侵占我家宅基地 0.32亩，证据确凿。王翠英看着我手里的文件，眼睛瞪得跟铜铃一样，指着我尖声叫道：陈飞，是你举报的我！你这个白眼狼，我什么时候占你家地了？你血口喷人！是不是血口喷人？现场一测就知道。我冷冷地看着他。王翠英，40年前你家占了我家半米宅基地，这笔账我今天跟你算清楚。工作人员拿着全站仪当场进行了勘测，结果和我提交的报告分毫不差。经过现场勘测，王翠英所建房屋确实存在非法侵占他人宅基地的行为，情况属实。工作人员当场宣布了结果，又拿出了另一封文件。另外，我们还接到举报，你所建房屋施工单位无资质，使用不合格建筑材料，偷工减料，存在重大安全隐患。现在我们要对房屋进行安全鉴定。几个建筑安全鉴定的工程师拿着专业仪器走进了王家的5层楼里，现场彻底炸了锅。围观的村民议论纷纷，对着王翠英指指点点。我的天，原来王家这楼占了人家陈家的地呀！怪不得陈飞天天挖坑，原来是找证据呢，这也太狠了。
王翠英天天说人家陈家没本事，结果人家反手就把他给告了，这脸打得啪啪响。王翠英站在原地，浑身发抖，脸白的跟纸一样，嘴里反复念叨着：“不可能，这不可能！”就在这时，接亲的婚车队回来了。一水的黑色轿车领头的宝马车挂着大红花，浩浩荡荡的开到了王家大门口。唢呐声震天响，鞭炮噼里啪啦的炸了起来。王大山赶紧整理了一下西装，脸上强行挤出笑容，跑过去开车门。新娘穿着洁白的婚纱从车里走了出来，长得白净漂亮，只是脸上带着一丝疑惑，看着门口的执法车和警察，还有乱哄哄的人群。就在新娘的脚尖刚要踏上王家大门口的红地毯时，楼里突然传来一声刺耳的嘎吱声，像是粗壮的钢筋被生生拧断，紧接着砰砰几声脆响，大门口的几块金色瓷砖毫无征兆地从墙上崩飞了出来，砸在红地毯上，碎了一地。新娘吓得尖叫一声，猛地往后退了好几步，差点被婚纱绊倒。一道漆黑的阶梯状裂缝从地基根部肉眼可见地往上爬，瞬间撕开了2楼的窗框，大红的喜字刚好贴在裂缝中间，被生生撕成了2半，看着格外不吉利。楼要塌了，这楼裂了！人群里不知道谁喊了一声，围观的人瞬间像炸了锅一样，纷纷往后退。王翠英疯了一样冲上去扶住大门，嘴里语无伦次地喊着：“没事，这是正常沉降，没事的。”可回应他的是更响的一声爆裂声，3楼的一整排瓷砖接连炸裂掉落，水泥粉尘簌簌往下掉，落了新娘一头一脸。新娘的脸瞬间白得比婚纱还白，死活不肯再往前迈一步，指着那栋楼，声音发颤：“这房我不进了，这哪是婚房，这是要人命的土窑！”王大山急红了眼，想去拽新娘，却被新娘的舅舅一把推开。新娘的舅舅是县里干了30多年建筑的老包工头，他走到墙根底下，只看了一眼那道裂缝，脸色瞬间黑成了锅底。他转过身看着王大山，语气硬得像冰：“这婚不能结，这房子谁进去谁没命。地基下的土都跑了，城中柱已经失稳了，这就是要他的前兆。”就在这时，鉴定工程师从楼里走了出来，脸色极其严肃，当场宣布了鉴定结果。经过现场检测，该房屋地基基础严重不达标，使用不合格瘦身钢筋，混凝土标号严重不足，存在极大的坍塌风险。现正式定性为地级危房，即刻起封锁现场，严禁任何人入内，必须立即进行降层拆除。话音刚落，2个工作人员就拿着红色的封条，在王家那对大红喜字上面交叉贴了个严严实实。危房！王翠英看着那鲜红的封条，眼珠子瞪得跟死鱼一样，脚下一软，直接瘫在了泥地里。新娘看着这一幕，冷笑一声，当场扯下头上的头纱，狠狠扔在了地上。王大山，你拿个危房骗我结婚，你是想让我嫁过来给你家填坑吗？这婚不结了，退婚！说完，他转身就上了婚车。送亲的车队怎么风光来的，就怎么带着满地的嘲讽，浩浩荡荡的开走了。王大山看着开走的婚车，又看了看被贴了封条的危房，还有瘫在地上的王翠英，整个人彻底疯了。他猛地转过身，通红的眼睛死死盯着我，像一头疯狗一样冲了过来，一把揪住我的衣领，嘶吼道：“陈飞，是你，都是你干的，是你害我！”我冷冷地看着他，轻轻掰开他的手，拍了拍被抓皱的衣领，一字一句地说：“王大山，你有证据吗？我在自家宅基地里挖个蓄水窖，找我家的地界碑，那是我的合法权益。我实名举报你的违建和违法行为，有凭有据，合理合法。至于你家的房子成了危房，那是你妈偷工减料，找了无资质的草台班子，自己作死，关我屁事。”这几句话一字不差，正是当初他妈王翠英堵我妈嘴的原话。围观的村民瞬间哄笑起来，纷纷说道：“这话听着太耳熟了，这不是王翠英的口头禅吗？风水轮流转啊，这回轮到人家陈家说了，现世报，这就是现世报啊！”王大山站在原地，脸一阵红一阵白，拳头捏得咯吱响，却一个字都说不出来。可他不知道，这还没完。我给他和王家准备的大餐才刚刚上了第2道。就在王家人乱作一团，王翠英瘫在地上哭天抢地的时候，2个警察走到了我面前，语气严肃地说：“陈飞先生，你举报的1983年陈守义被害一案，我们已经受理了。相关证据你带来了吗？”“带来了。”我点了点头，从包里拿出了那个铁盒子，里面的日记本、卖数收据、爷爷留下的纸条，全都完整的交给了警察。这句话像一道惊雷，炸在了全场所有人的耳朵里。瘫在地上的王翠英瞬间就不好了，猛地抬起头，看着我手里的铁盒子，眼睛里充满了惊恐，浑身像筛糠一样抖了起来。什么被害？陈守义当年是自己掉水沟里淹死的，跟我们家没关系。
王翠英尖声叫道，声音里带着掩饰不住的慌乱。有没有关系？我们警方会调查清楚。警察冷冷地看了他一眼。王翠英、王富贵，我们现在依法对你们进行传唤，跟我们回派出所配合调查1983年陈守义死亡一案。王富贵也就是王翠英的男人，那个平时沉默寡言却一肚子坏水的老头，此刻正躲在人群后面，想偷偷溜走，却被2个警察当场拦住，扣住了胳膊。此刻正躲在人群后面，想偷偷溜走，却被2个警察当场拦住，扣住了胳膊。他的脸瞬间惨白如纸，腿一软，差点跪在地上。围观的村民彻底炸开了锅。我的天！当年老支书不是意外死的，是被王富贵害死的，怪不得当年老支书身体那么硬朗，怎么会平白无故掉水沟里？原来是被人害了。王家这一家子也太黑了，害了人家的命，还占了人家的地，欺压了人家2代人，这还是人吗？我爸站在我旁边，看着被警察扣住的王富贵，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流。40多年了，他父亲的冤屈终于有昭雪的一天了。王富贵被警察压着，路过我身边的时候，突然抬起头，通红的眼睛死死盯着我，嘶吼道：“是你，都是你这个小兔崽子！当年的事都过去40多年了，你为什么非要揪着不放？”为什么？我看着他，眼神里没有一丝温度。就因为你害死了我爷爷，就因为你王家占了我家的地，欺压了我家2代人，这笔账，别说40年，就算是100年，我也必须算清楚。王富贵还想再说什么，却被警察直接押上了警车。王翠英也因为涉嫌非法侵占他人土地，被执法人员带走配合调查。原本喜气洋洋的婚礼现场，瞬间变得一地鸡毛。王大山看着被开走的警车，看着被贴了封条的危房，看着满地狼藉的流水席，终于撑不住了，一屁股坐在泥地里，抱着头嚎啕大哭起来。可这还远远不是结束。当天下午，又有一群人浩浩荡荡地冲进了村子，直接找到了王家。领头的是邻村的刘叔，他男人当年和王富贵一起在工地干活，出了事故，工地赔了80万赔偿款，其中30万是刘叔男人的，却被王翠英和王富贵联手昧了下来。刘叔一个女人家，带着3个孩子，苦苦熬了10几年，今天终于找上门来了。跟他一起来的还有几个老人，都是被王翠英的小儿子王小山以养老投资的名义骗光了养老钱的受害者。他们拿着证据当场就报了警。警察一查，王翠英盖这栋5层楼的钱有一大半都是昧下的公王赔偿款，还有王小山电信诈骗来的赃款。当天晚上正在外地躲着的王小山就被警方抓获归案了。短短1天时间，王家彻底垮了。王富贵因涉嫌故意杀人罪被警方刑事拘留，等待他的是法律的严惩。王翠英因非法侵占他人土地、非法使用赃款建房，被依法立案调查。他那栋引以为傲的5层大洋楼被认定为违建和地级危房，责令限期拆除，所有违法所得全部冻结。王小山因涉嫌电信诈骗罪被警方抓获，涉案金额巨大，等待他的是牢狱之灾。王大山的婚事彻底黄了，女方家不仅退了婚，还把他告上了法庭，要求赔偿精神损失和名誉损失，28万8的彩礼1分都没退回来。消息传遍了整个村子，没有一个人同情王家。这些年，王家仗着人多势众，在村里横行霸道，欺压邻里，占小便宜，干得缺德是数不胜数。现在落得这个下场，所有人都说是罪有应得，是报应。而我家终于拿回了属于自己的宅基地，镇里的国土资源所重新给我们划定了地界，王家多占的半米地全部归还给了我们。那栋违建的5层楼在半个月后被依法强制拆除了。拆除那天，我和我妈站在自家院子里，看着挖掘机一铲子一铲子把那栋压了我们家几十年的金色大楼拆成了一片废墟。当最后一堵墙倒下的时候，正午的阳光毫无遮挡地洒进了我家的院子里，照在了我家崭新的3层小楼上，照在了发霉的墙角，把几十年的潮气和阴霾蒸得干干净净。我妈站在阳光下，伸出手接住了一缕阳光，眼泪顺着脸颊缓缓流了下来。30年了，压在她心头30年的巨石终于碎了，憋了30年的怨气终于散了。她转过身看着我，哽咽着说：“妃子，阳光，咱家终于见到阳光了。”我走过去扶住她的肩膀，笑着说：“妈，以后咱家天天都有阳光。”后来，王富贵故意杀人案经过警方的详细调查，找到了当年的目击证人，加上我提交的日记和证据，形成了完整的证据链。法院最终判决王富贵犯故意杀人罪，判处无期徒刑；王小山犯电信诈骗罪，数额特别巨大，被判处有期徒刑12年；王翠英犯非法侵占罪、掩饰隐瞒犯罪所得罪，数罪并罚，被判处有期徒刑5年。王家彻底覆灭了。村里人再见到我妈，态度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一个个芳华姐、
林大嫂喊得亲热，再也没人敢小瞧我们老陈家。我妈脸上的笑容越来越多，风湿病也奇迹般的好了很多，每天都能在院子里晒着太阳，侍弄花草，腰杆挺得笔直，活得敞亮又痛快。有村里人问我：陈飞，你当初咋就那么沉得住气？王翠英都欺负到家门口了，你不吵不闹，就天天挖坑，你就不怕赢不了？我笑了笑说：跟无赖吵架是最没用的。他想玩阴的，我就跟他玩阳谋。他以为盖得越高越风光，却不知道根基歪了，楼盖得越高，摔得越惨。人这一辈子争的不是一时的高低，不是房子的高矮，而是心里的那杆秤，是脚下的根。心术不正，根基不稳，就算盖起再高的楼，也终究会塌。为人正直，行得端坐得正，就算一时受了委屈，也终有拨云见日的一天。冬日的阳光暖暖地洒在院子里，我妈坐在院子里和邻居们笑着唠嗑，声音爽朗，传得很远很远，比那5层楼还要高。